六号是不是很清楚？然后呢，下面是六号吧？六号是错觉的吗？不是的，就其实初次上胡了。初次在胡了啊？初次五的，他是直接冒烟。他电话就在下面的，初次他电话就在下面的。这家店吧，这家店全部在下面的，不是在，不是在，没有，在下面，在下面。